鸟枪换炮开始不当人，用最暴力的忍者看看能不能打出来一场鸭子。开局先中他一小拳，不过没什么用。来，走，叫猴子。看好了，看好了，看好了。我之前老是被这个初代打，现在我用这个初代，看看是多么的暴力。臭不要脸！我去，我去。哎，还有一个，就哎，门没有插上，有点亏。但是他的血量、血条已经减半了。再被我们抓到一波机会，他就没了。然后往回走，他要往下拉吗？还好，还好。来一条大木龙，踩他，踩他，替身。对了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替身，我缺你的了。通灵白搭，二代，还有一个彩蛋，你看到了？他不会是要接水刃吧？也接不了。来，往回，直接中场放木龙。很爽啊，很爽，用初代感觉就是爽。虽然有很大的后摇，不过你玩起来就是伤害很好，然后他那个技能很暴力。总体来说就这么多。我快，哎，你也想看彩蛋？既然你我所求相同，那就还是让我来终结你吧。放通灵保险一点，看到没有，兄弟，这一次不是大哥你做得过头了，该我了。不要这么冷淡。敢打我的哈希拉玛，你预判到了，没事，起身，起身往回走，一口火，如何去大蛇丸？替身，抱歉，我能接。我不仅能接，说不定我一趟还能把你给带走呢，你信不信？一口火，蓝猫附体，青红剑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有三连的就不要客气了，再见。